哲穿上应景的红褐色外套，一早从新竹回台北，到抽出国运签的保安宫焚香祈福。台湾还是有很多困难嘛，他就是一个一个把它克服掉，所以就越来越好。保安宫的中上国运签指出，未来会碰到一些困难，但只要努力和造福，就会越来越好。那在农牧渔业签则是中下，而南洋宫与永联宫也是国运家，但畜牧农业方面运势较差。人生哦，中上就好了。为什么觉得人生中上就好？有外公哦，有时候不求人上人哦，但求人中人，安尼，等下平安顺利。慢慢你到我们这个年龄就知道说平安顺利哦，平安顺利就是福了，是吧？啊，请您恭喜，请您恭喜。不必发红包，常常人龙排队等，民众还要加码拍合照。柯文哲大年初一、初二，从早到晚公庙马拉松，十二行政区超过20间公庙跑透透，跟民众拜年。我台北市长也不能说独厚哪一个区嘛，我们有12个行政区嘛，那该去的都要。他也是，反正就过年期间大家高兴，这样就好嘛。认真的做好每一天的工作，其实就是连任最好的准备。我怎么想也是这样，好像也没有想出比这个更好的方法。保安宫是历年角逐北市长必拜公庙，也曾劝进赖清德选台北。柯文哲趁过年理所当然固装稳人气。记者吴清俊、陈玉文台北报道。